来看到北美洲台湾妇女会纽约分会举行了新旧会长交接典礼，暨第七届诗情画艺画展开幕茶会。那么有老朋友新朋友欢聚一堂，展现才艺，相互交流，现场气氛十分热闹。北美洲台湾妇女会纽约分会在法拉盛第一银行画廊举行新旧会长交接典礼，在纽约侨教中心副主任王盈荣监教下，蔡怡芳从前任会长张美华手中接过印信，肩负起重任。多位社区人士和民意代表都出席典礼，表示祝贺。现场台湾移民第二、第三代小朋友以小提琴演奏耳熟能详的台湾民谣，优美抒情的旋律让与会贵宾听得陶醉，也唤起大家浓浓的乡情。当天还举行了妇女会第七届诗情画艺画展开幕茶会，数十幅由20多位会员提供的画作，题材各异，类型广泛，有水墨画、水彩画、油画和粉彩画，有传统写实，也有随性创作。参展的妇女画家中，多位还曾获得全美艺术公开赛大奖。这一些画展都是我们台湾妇女每一个人的心血，看护家里的时候呢，用很多的心血来表现他们的才华、他们的才艺。借由我们这一次的展览的话，能提供更多的妇女，还有更多的我们社区的朋友、爱好艺术的朋友来跟我们共襄盛举。从小就喜欢绘画艺术的蔡怡芳会长表示，今后妇女会会多举办此类活动，让妇女会员发挥长才，丰富社区侨胞的艺术文化生活。台湾宏观电视唐晨美国纽约采访报道。